德興居。德興居由黄德龙先生所兴建，是深坑老街最具代表性及华丽的仿巴洛克式洋房建筑，建于日治昭和三年，也就是西元1928年，距今有近百年的历史。德興居为三开间的三层楼建筑，有骑楼设计，而墙身采加强砖造筑，梁为钢筋混凝土。另外，在立面梁柱内部加起落水管道，以利屋顶排水。